迪丽热巴渔夫帽超短裤现身机场，假小子造型深受网友好评。近日有媒体爆出当红人气小花旦迪丽热巴的一组美照，从曝光的照片当中，我们可以看到迪丽热巴的造型非常的清新，并且整个人也是很低调的出现在机场当中。看到颜值逆天的迪丽热巴，不少粉丝们纷纷表示被这个可爱的妹子给成功圈粉了，她的气质真的是很独特。画面中的迪丽热巴身穿绿色条纹衬衫，内搭白色 T 恤，穿着牛仔短裤，看上去非常的清爽干净。如此时尚的打扮真的是让不少妹子纷纷开始效仿起来了呢。不过作为娱乐圈当中非常会穿衣服的女明星，迪丽热巴也算是跟自己的老板杨幂学到了不少呢。